大风吹草多，都是咱的货。今天又来围网抓货了，哇塞，这个皮皮虾爆桶了，哇塞，好多呀！我的哟，这么多皮皮虾的，好久没有见过这么多的皮皮虾了。有的搁浅时间长了，都 game over 了。哎呦，皮皮虾，我们走，一起去找男朋友，吃炸鸡，喝啤酒，还能一起手拉手。风声有点大哈，今天晚上回家有的吃了。椒盐皮皮虾、清蒸皮皮虾、水煮皮皮虾，哇塞，好多呀，好多皮皮虾，全部给它收来，纳为囊中之物。哇哦，捡黄豆啦，多不多？满满都是，快点捡！哎呀，这个还有膏嘞，哇塞，这今年收获最多的一次皮皮虾呀！哎呦我去的嘞，这等到冬天的时候不更多吗？这是一个好兆头啊，嘿嘿，哇塞，好多呀，皮皮虾呀，我们走，一起去找男朋友，吃炸鸡呀，喝啤酒。哎，这大螃蟹干啥玩意呢？你要等着吃皮皮虾吗？跟谁俩呢？这一块的，跟谁俩呢？海螺呀，哇塞，这海螺这个肉啊，海螺这个肉是真多，收它，收了，哇塞，这么多货的，哎呦，这螃蟹活力满满，大海螺，哎呦，这个肉 very beautiful very nice， 收，这里，快点夹，哇塞，再不夹待会儿涨潮了，嘿，都到我的桶里来，啊，这个死掉的不要扔了哈，嫌弃，大写的嫌弃，哎呦我去的，好多独臂大虾杨过呀，哇，这么多的，哇，小半桶了，这基本上回家有的吃了。来，上来吧，小老弟，收它。哇塞，这些螃蟹，这个只是冰山一角哈，这个只是，哎呀，是鱼啊，这种鱼油煎一下特别香哈。哇塞，这个鱼好漂亮，好肥啊！你看它这个标子，好厚呀！还有这个肉好多呀，收！哎呦我去，这活力满满！哎呀，海螺缩的特别快哈，嗖一下，哎呀，缩的是真快，嗖一下它就进去来。看看这个海螺，这个是海螺的鼻子，嘿，哦，肉嗖进去了吧？缩的好快呀！哇塞，要天天这样买。要天天这样也不用干别的了，天天就来围网抓货吧。屏幕前的小伙伴，还是那句话，陈耀宁带着家里人哈，你们一起过来找我玩，找我抓货。哇塞，好多呀，冰山一角，哇塞，这么多的，哎呦我去，独臂大虾杨过，收它，给你们看看，外面大娘正在淘海瓜子，正在辛苦的作业，嘿嘿，好了，咱这一期到此为止了，小伙伴，下一期不见不散，拜拜。